期末鹅蛋大小的田螺喽！好田螺，小田螺，一个、两个，这还有个贝蚌壳，鹅蚌，有水的。这是活的吗？河蚌也是活的。哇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哇，这为什么要采取啊？有点难以理解。哇，好大呀！第二水，哇，太多了！这个大螺丝全部躲在这个草丛里面，好多呀！哎，我活了30年，真的第一次捡这么大的田螺，而且是每一个都是这么大的。2个，这个是腿仙儿那个螺丝。嘿嘿，捡了这么多，还有个黄鳝，给我吃了，回家。捡了这么多田螺，我这个田螺真的是我见过最大的田螺了，把它刷干净。第3天，今晚我们是前几天做好杀的，是前几天已经洗干净做好杀的，直接把它做麻辣田螺。焯个水。加入大田螺，哇，锅有点小。来一瓶水，一去腥增香，盖上锅盖焖，加点紫苏，紫苏放在螺丝里面可好吃了。这个紫苏炒田螺可香可香了啊！哇，好香，这个紫苏。我开动啦，嘿嘿，好烫的。嘿呦，你们先吃，只吃上面这一截肉，下面尝尝不要，照样给你吃。好香，热乎弹弹的，一点沙都没有。哎，好美。嘿嘿，全部吃完，太细了是吧？吃不出来，有点太大了。其实清明节前的螺丝最好吃，它没有小螺丝，这种大的没有点小螺丝，还做有这么大。有了，吃完了。哎，吃饱后都收过去。就在树叶做神仙豆腐吃了。今晚我们就是来弄这个，这个我们这边叫臭黄金，它可以用来做豆腐啊，加一把灰就可以做豆腐了。这个梳就是这个。它的杆子是像这样的，这样的杆子，看它这个叶子也可以做的。嘿嘿，够了，回家做神仙豆腐吃去喽。把树叶倒到水里面清洗一遍，要一片一片洗。加入80度的开水烫一下，捞起来，把它挖出汁液。全部过滤好了，我们去烧把灰，烧点草灰灰的。看着这个白色的灰，过滤一下草木灰，过滤好的草木灰加入豆腐泥，等待沉淀凝固就好了。当当，成功了！当当，咣咣咣！哇，凝固了！啊，Q Q 弹弹的。神仙豆腐成功了，快做起来吧！放点空气的，这一碗就是再做一碗麻辣的点蒜，来一勺辣子，来2勺醋和酱油。开动啦，打慢脚吧，先吃辣的。你先吃。
来上过的，还有一股清爽的青，这个青草的香味。这里应该不会发胖。那听过了。很好吃的，这是我第一次做。大的吃完了，你可以来甜的。你们喜欢吃甜的不？诶，好滑呀！闻着也不错。这个就是神仙豆腐啦。你们有知道为什么它叫神仙豆腐吗？哎呦哎呦，还一直滑。吃完后就睡觉了。早起的鸟被通知，早起的不对，早起的虫儿也鸟吃，早起的鸟被通知。今天我们去找虫子，就是今天来找豆丹。我们有在上面找一下，这边有一个，今天就是来找这个的。今天是全部被虫咬了空。哇，这个菜叶子上面，我的个妈耶，太多了吧！这个菜叶子上好多个，这个菜叶子上面，这个上面也有。这个菜叶子说吃完了就虫。我们这边叫它庄稼脑，江苏那边好像连云港那边叫豆丹，是一道特色美食，非常好吃。今天我把它弄回去尝尝看，我也没吃过。3个小时抓这么点儿，够了，回家我来吃喽。就是吃这个，洗一下开煮。红烧油、大蒜、生姜，加入我们的豆丹成粉衣，成成了大汤，加入开水，掐点薄荷放在里面，你们认识吗？薄荷，野薄荷。好了，嘿嘿，可以吃了，我先开动尝一尝。第一次吃这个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你们先吃一个，你们先来一块豆丹哦，我老是说扣丹，还挺好吃的，跟虾仁儿一个味儿。来个汤，哇，这个汤有点鲜甜鲜甜的，你们别说这个庄稼脑还 OK 的，有股薄荷的清香，就像吃虾仁一样，好吃。下次还去抓，哈哈。它就是有股那种豆子的香味，还有一股那种虾仁的鲜味，好吃。啊，好鲜呐！给小孩哥留点，嘿嘿嘿。姐妹们，关注我，下一期带你们去找更野的食材。今天带着粉身小哥来摸鱼，回去走，摸上去噻，回去走都不喊，看到了呀，螃蟹。螃蟹，大螃蟹一只，越香。粉丝小哥今天就是来抓这个鱼的，来给它装起来。掏了一个这个，这里有很多蛇，要注意安全哦。早上要那个好多我都没有录哎。那个就8厘户彩色的。你。
北京有这个。哇，这个好纯山哦！这个为什么我还很慢？刚刚还有个巴里虎自己进来了，是啥子？好傻呀！这个鱼果然是傻子鱼，自己进翻了呀，还是用一那个是好些。我们昨天也是能够换一直换，还是哎呦跑了一个，一会儿啊，好的。看，这是400鱼，这个才是正儿八经的400，这是400鱼啊！呀，螃蟹，哎不要，这是谁的碗呢？这是谁的骨头碗呢？看，今天是收获彩色，这种彩色的桃花鱼，它刚好弄的是特别大。这边还有个房子，有点声音，房子里面声音。这个，这个，你进去看一下，到房子里面去看一下。越越弯刀太平了。哦，这个房子的主人已经变成老干爹了。刚刚这里发出一个奇怪的声音。对，进去看一下，啥玩意儿？啥玩意儿 ？Hello， 你这是从哪个位置发出来的？后面有个坛子。走了，进山了，我看，还是进山。呀，走了好像，不知道有没有。就是这种藤蔓里面鼓鼓的，它有点。这个好像走了，变成鹅飞的。就这样的话，冬眠了，一条虫子，这叫葛根虫，它专门长在这种葛藤很黏糊的地方，就会有虫子，它里面就有。这有一个，这变成虫了，这个，它变成成虫了，这就是它的，它长大了以后变成翅。这找一个幼虫肥嘟嘟的，蛋白质含量超高，各种。这个是葛根虫的小时候、中时候、大时候，大时候就是这样。一会儿就弄了这么多。哇，爆浆了，好香啊！起锅，辣椒面儿，我开动了，你们先吃。炸干了的，哎，像薯条和虾的厚薄体，好吃这味道，蛋白质含量超高。走一个，腰果好吃，可不能贪多，要不然会变猪头辣。到这儿出门下暴雨了，河里涨水，我们去插鱼。走开，有来投资庄稼了！快走，去！撇个刀！你到哪儿去？你不可以带我去找你妈妈吧？哎呀，兄弟，今天晚上鱼青画卷就用淘网，不听话就用叉子擦它。继续擦，这个下雨涨水了，浅滩鱼好多呀！我去，这也太多了吧！
好多这个。我去，嘿，我去！大老黑，大老黑，我就问牛，哎，好意思。我去，这个涨水这个鱼真的太多了，天！我直接给它脑门扎穿了，没有，抄不起，没有抓大了，没有那个，没有，用叉子叉。这个老六，我真的服了。小鲫鱼，大老黑跑球了。我操，拍到没？我操，好大呀！这是什么鱼？哇，好大呀！这个国货，这原有这个可不是常识。我鱼下大了，哇，那个深水鱼，好大个鱼在板。今天鱼多哟，这是刚插的，这是刚直播插的，有黑鱼还有胡子鱼。嘿，刚刚又插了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几个，给我吃吧，回家。到家，鱼好大呀！加腌制好的，撒一点捞出来，加入秘制豆瓣酱，加入辣椒跟花椒，来一瓶花椒油，加鲶鱼，好香啊！加入青红椒，来点淀粉都会变皮锅。大蒜、3年鱼做好了，我开动啦！你们先吃。哇，好鲜，好好吃。这个鲶鱼它只有一根刺，没有小刺。来个大丝儿，甜甜。出发捞鱼去，捞到啥就吃啥。哦，好多吃不落子，你吃不落子，吃不落子那个泥鳅，看我的，进来了，进来了，嘿嘿，小泥鳅一个，小泥鳅这么棒，还有一只大螃蟹在吃夜宵，嘿嘿，压着它了。这个鱼是什么鱼啊？这个是不是你们说的那个什么桃花鱼？这是石斑鱼吧？看到没？这个鱼4条大的，全是大鱼。嘿嘿，这么大一个鲫鱼，还有2个不知道从哪儿。这又有一条，好聪明啊！这个鲫鱼特别聪明，好抓。我这个好晚有点不好。哎，抓到了，被我这个哐哐给它压住了，嘿嘿，压到了。哎呦，好滑呀！我去，你真服了，我的螃蟹。先加我，你信不信马上给你搅拌了？来了老弟儿，好香！来了老弟儿。哎，这边一个什么蛋呢？一个蛋儿。哎，这是什么玩意儿的蛋？应该是王八蛋，这个是，应该是王八的蛋下在这里。我把它放回去，能不能孵化？看你命中造化。好多这种小石螺呀，难得捡。看到明天来捡螺丝吧。这个看明天能不能孵出小王八来。这是什么鱼啊？哇，好多鱼啊！这个，这个就是马口，有摸好。OK， 徒手抓鲫鱼，牛不牛？鲫鱼的话只能用手。哇，好大一条鱼啊，兄弟们！这是鲫鱼吗？
今晚有的吃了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哇，400鱼，这个马口，老是把马口认成400鱼。哇，真漂亮啊！彩色的，七彩光。它一直爬，这螃蟹，不要！哇，这边水都被鱼翻滚了，这边鱼好多呀！天，我的天哪！螃蟹实在是太多了，这个螃蟹天天在这个小溪里面吃鱼。烤到一条红扇呢，不是？走吧，看一下一个，哇，这么多鱼啊！看一下螃蟹，啊，这么多螃蟹就在这煮了，我去拿个锅来煮。下小鱼，忘记带筷子了，哈哈。下小鱼，对，鱼就不用烧，直接煮。哎呦，这就尴尬了，它跑了。别跑了，小泥鳅。好深啊！我可以煮好喽，方便快捷。来，你们先来一条小鱼。好鲜呐，好安雅的鱼。太鲜美了，好安雅。来个螃蟹，忘记带筷子了，搬了一个黄金棍当筷子。螃蟹也鲜。可以。好吧。螃蟹没鱼好吃，这个还美味。这个就是我用雪橙跟东北姐姐换的养殖的泥蛙，今晚就是它了。有公的有母的，听说这个老贵了。哎，这个怎么一个大的还它骑在它背上干啥呀？这大的还背着。这个好大，一个好小啊。没吃过，我也是第一次吃这个泥蛙呀。听说很有营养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尝试一下。有这么多，60度的水，洗澡。哇，这个母的好大呀，这么大一个。你看这个母的是这样的，你看这个公的在抱拳，好搞笑啊！加入生姜、大蒜、大葱，加入辣椒跟花椒，加入黄豆酱，加泥蛙，加入料酒、翻炒，加水，盖上锅盖焖15分钟。打上葱花儿，起锅。哇！我第一次吃这个，来一个母的。啊，好好吃啊！它这里面有籽，这个籽糯糯的，有点像大闸蟹的那个蟹膏。好吃哎，怪不得这么贵。一个籽好，甜甜的，酥酥弹弹的。好美，吃饱后多吃口水。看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食材。这是一条养殖的鲟鱼哈，起码有30斤。今天我们给它做成万州烤鱼，拉上来，好大一条。呀，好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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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不想起来。哎呀，哇，这么大，我快比我人都长了。这么大一条，可以吃完，但是跑火龙吗？喊大家一起来。
群鱼农经，古人赛的字，我们今天现抽现考。我们来破背。咸鱼在肉不眼，一大半，烟火们起。今天能吃上这么大一条鲟鱼啊，多亏了评论区这个美食爱好者的福音。是官方为了获客专门放出的美食津贴，每份整整2025元，要是中了真金白银打到大家微信上。这可不是截图，要看我这个到账时间都是热乎的。看，操作也很简单，只需要点点评论区置顶链接，然后点这里，然后转盘就转起来啦。拿到钱像我这样吃几顿大餐，简直不能太快乐。不过每个账号只有一次机会，想要的赶紧去评论区试试手气吧。生姜、大蒜、洋葱、大葱、高丽头，花椒、辣椒、高丽头，哇，死了！这么大一条烤鱿鱼，一人吃完，喊家人一起来吃。哇，这鱼肉，这鱼飘香四溢。你们先吃。哎，因为浓精，吃过它还像奇迹一样。好难。哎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这是早餐还是夜宵哦？好好吃。早晚夜宵一起。好好吃。没事，没事，全是猪。龙骨小面完了，将近30斤了。奶奶她最喜欢吃这个面吃。那我这把水煮喝水回。半夜饿了，村里点不到外卖，起床去抓河虾吃。门就放这儿了，好滑呀，注意安全。不知道有没有昨天放的啊，有几个小虾米。哇，小河虾不多，小虾米。哎，这个啥子鱼？放这呢。还有个，还有个鱼，这条小鱼，这种多些。第二种。麻花，小麻花，还有这是别的，小鱼不要，还可以。第二种。第三种。这种还是有的。第三种。第三种的够起的。一放2个螃蟹，哎，还可以，我忘了吃。最后一种好多呀！哇，这个螃蟹这干嘛呀？这么大2个大螃蟹！哇，吃完了，这么多够吃，回家。螃蟹不要了，哎，我去，好的虾都夹死了螃蟹。洗一下，回家喽。水锅。我的口味先看一下，来走一个。好香啊！这可拿出去了。河虾片肠。不错。
把火就吹过去。